很妙语，但是你听这个雨声有多大？呼，特别舒服。这个雨声特别治愈，尤其在山里面很安静，很适合徒步。把伞忘了。继续出发。下午的3点半，下着大雨。这是秦岭龙首山的山顶。刚才是从岳平村徒步上来的，上面有一座明代的朝阳观。雨太大了，我得下山了。我不走回头路了，现在我打算从这个庙的后边绕过去，到那穆王镇的街道住宿。岳平村那边上山的那个草太高了，看看这边是怎么样。哪怕走3个小时也要走慢一点。山上住的2位老人，还有一个孩子。一直沿着山梁走，这种天气太舒服了。下着雨，穿着短袖短裤，就这么爽。听着雨声，我还是比较喜欢穿短裤爬山，因为我走的地方都草比较高，走过去之后，那裤子上面全是那倒刺儿，特别难清除。穿个短裤的话就不影响。这到底走哪条路呀？大雨来了，越下越大。这是山梁了。山梁上都是箭竹林，这边的路确实好走啊。如果不下雨，是可以看见山下的穆王镇的。这山梁还挺长的，也不是下坡。现在听一下这个雨声，就是这种感觉，不冷也不热，走着路，走在这个山梁上。现在就不好下了，都是这种拐来拐去的，一直往山下走的路，和那边差不多，这也走不快啊。这现在下这个雨，绝对是大雨啊，不是说中雨啊，特别大。看这个雨点，手机都能拍到，雾气有点大，看前面都看不清，走慢一点吧。平时3个小时、2个小时，慢慢走吧。如果自己衣服穿的少，下着雨就赶紧下山，不要去躲雨，趁着天亮一直下山，哪怕走慢一点也行。到了晚上你肯定扛不住。我刚才在那个岳平村问当地人的时候，好几个人都跟我说，可能这边的路都已经不通了，让我原路返回。我感觉这边的路还比那个岳平村的路要好走得多，那边的路草比人高，这应该是大路吧？那些老人应该是都不上山了，现在他估摸着应该说是没人走这边，这边应该是大路，比那边宽多了。但是
下雨天也比较陡峭，还是注意安全，慢慢走。看山上面云雾缭绕，现在下得小多了，漫步雨中，别有一番滋味，很像水墨画一样，在雨中。下面已经有住户了，我再沿着小路往前走100多米，看见没有？前面有一户人家，去问一下，从哪里到乡镇比较近一点。这边还有几户人家，沿着山脚下种的都是一大片的玉米。他们山区这边基本上自己住的地方就是种地的地方，自己开垦出来的田地。没人啊，往下有没有人啊？这边看起来种的菜，这下有人。师傅，到那个木王镇是不是从这边下？谢谢谢谢，终于看见都是老人，刚从那个朝阳观下来。您一个人住在这边吗？对对对，谢谢啊，就从这边下去，还有多远？不远了是不？就沿着这小路。哎，好，谢谢您。哎呀，下去下去。10组就到了是吧？好好好，谢谢，我看见了看见了，谢谢。里面的老人都比较热情，因为他们都是一些独居的，看见人他很高兴，看见你们又给你指路又是干啥的。我刚才在那个月平村也是，那个老人给我指了一遍，又跟着我走着穿过那个玉米地，又给我指了一下大概方向，再走的。好好看见看见看见，穿过这个玉米地，看，你看下面那个乡镇吧，哇，能吃饭能睡觉就行了，这些房子都没人住了。水泥路，这是徒步的快乐，知道吧？从找路这一路过来，那边还有一户，都没人了，搬下山了。这个山区房子都盖得很漂亮，像别墅一样都盖的。那边就是木王镇的街道了，从这边穿过去，看有没有住的地方，找一下。不容易吧？得走1.7公里，还没到，得坚持。从木王镇到镇安县城88公里，一路需要翻越2座山。木王镇人口只有13000多人，它隶属于陕西省商洛市的镇安县管辖。这街道很干净，超市啥都有，找个地方先吃饭，解决一下温饱。给我走的热的，你们是不是以为我很冷？其实给我走的是热的，满头大汗，在山上也是满头大汗。晚上的白天还行。这是从镇安回来的车呀，小吃面食。好像也没啥吃的，面食、炒面啥的，人口少，街道也不大。米饭、面食、早点，好像没别的啥了。别吃了，饿了不行了都快。套个辣条子吧。肉饼、包子、馒头啥都有，吃蒜。要了一个鸡蛋炒辣条。哎呦10块钱，现炒的鸡蛋炒辣条，看这个鸡蛋给盖的，10块钱。这些乡镇人都挺好的，物价也不是很贵，盖了这么大个鸡蛋。拍个照。你早上在哪里？我看你，太早了。
下面全是菜，洋葱、青椒、豆芽。它这个菜比较多，所以吃起来比较香。青椒呀、洋葱啊、豆芽还有土豆、胡萝卜都挺提味的。饭吃完了，雨还在下。凤凰镇街道还挺干净漂亮的。往里面走，这边吃饭的地方还挺多的，烤菜、凉菜、米饭、水饺，各类面食。绕了个圈又绕回来了，又绕到这个地方来了。东兴街这边要赶紧找个住的地方，我睡觉了，有点累了。30块钱的房间，怎么样？凑合一晚得了。明天早上6点就要坐车到正安去了，这还可以吧？睡一觉，主要是床干净，不太潮湿就很舒服。这睡觉，这下雨天睡觉最舒服了。多少休息一下，这一天走的。晚上长湖，这山区晚上很冷，窗帘拉上。这天气睡觉绝对舒服，很安逸。6点20了，走得挺快的，毕竟在下雨吧。说是走得慢，其实走得很快。鞋子太脏了，到正安再洗吧，这边也没有别的办法。鞋也是湿的，我主要是简单住远。这个下雨天徒步还挺舒服的，你别说，听着那个大雨声。刚下山的时候是雨最大的时候，那时候雨声真的大。山下还好了，就是下的雨比较小了。然后到这边一直在下，刚才听见打雷声了都。下山吃了一个鸡蛋炒辣条，量太大了，根本吃不完。找了一个30块钱的宾馆，今天就结束了。咱们下个视频见，各位。